第二十题，被蚂蚁叮咬时，蚂蚁会注入一种酸性物质，使患部产生红肿现象。于是我们会在患部涂一种碱，以减轻叮咬处的红肿疼痛。此涂抹物为下列何者？题目已经告诉我们了，我们要涂抹的是一种碱，而食盐水是中性，而醋呢是酸性，汽水呢也是酸性，只有我们的氨水呢是碱性，所以我们要涂的碱显然是氨水。第二十题问我们说，此涂抹物为下列何者？我们答案选的是猪氨水。